再看。接下来我们要做列位的文字层。列位的文字层，我们要不要列位这先建文字图层呢？我们这的话就不用了，直接复制就行了。当我们把这些不需要的面板给关闭掉，我们把这个工作区挪过来一些。好，我们 Ctrl 加 D 复制一个 ，Ctrl 加 D。这的话呢，我们应该定位到哪里呢？我们先把时间指针定位到这个标记上面。注意，挪动时间指针，当快达到标记的地方，在它附件按住 Shift 键，它自动吸到这个标记上面了。然后我们再选择这个文字图层，左边的那个中括号推到这个地方，把这个入点推到这个地方。我们看一下，但我们这的话要调这里才行啊。恰好对准它，调过了点。那也该把文字内容键修改啊，我们把它改成中文吧，这里改成中文。那我们前面这个图层应该看不到了，在这里，所以我们把这个入点进行调整，它就看不到了。那我们再输入中文，缩小啊。都过了一点，国内最好的自学平台，请大家注意这个轴线点，应该把它移到空隙处，这样放大的时候很容易就实现了文字在屏幕外面。但我们再检查一下这个效果，那我们还要把它放大一些才行。差不多了，这样子。但是第二个文字图层和第一个又有点不一样了，因为它在这里我们再看一下这个音频，连续2次 RL， 还有一个高音，所以我们要它再由小变大。我们知道，再由小变大，那我们100%和前面一样的。前面大小方面没有产生动画，那接下来这一小段时间移到这里，很短，也应该是那么几帧。那你应该飞出屏幕以外，那我们再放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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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直到不见了。我们调为8000嘛。这就可以了。那么还是要把它的这个出点进行调整。我们把这个时间稍微先设长一点，这是15秒，我们设置30秒，不然这个图层看不到了，这右侧看不到了，不好调整。我们可以把它拉过来一些。当然可以按快捷键 Alt 加右边的中括号。好，我们再预览一下前面这2个效果要宣了之后才能听到声音。当然，大家如果要只听声音的话，那就可以按小键盘上面的那一点号，只听声音不看画面了。在这里的话，我们前面2个已经 OK 了，那我们再建第3个、第4个我们把导航条拉过来一些，我们再复制这个文字层 ，Ctrl 加 D，Ctrl 加 D 第2个、第3个，我们再复制2个，我们后面还有一个，应该有5个，再拿过去，我们一个个来完成。那我们先把时间指针定位到这个标记这里，那么就把这个，我们先切换到选择工具状态，把这个文字图层拉过来，按下 U 显示关键帧，过来，
度。当然这的话我们就不要这个跟踪效果了，因为它速度太快了。我们看这些标记都贴在一起的。下一个标记再搂过来，这样 U， 大家看这关键词都不起作用了，因为你这个图层看都看不到了，你那个出点已经调到这个位置了。如果大家对出点入点理解不是很深刻的话，请大家看我前面的课程入点和出点。过来一点，然后再把这个出点调一下，然后把视图放大，再放大。下一个还是 RU， 单把时间指的电位到这个地方，这我们给它左边的中括号，把它推过来，再移过来，把出点键调整，时间指针移过来。左边的中括号推过来 ，RU 显示它的光暗针，再搂过来。请大家注意，我们应该把入点、出点都进行调整。这里一个，左边的中括号，RU 出点调到这里。我们把这个面板给放大，应该把出点调到这个地方 ，Alt 键加左边的中括号，也是 Alt 键加左边的中括号。上面这个我们先电位时间指针，再 Alt 加左边的中括号。入点、出点位置要调整好，我们再预览一下这个效果。好，我们在这个我要自学网这里进行一些调整。这个效果，RU 这的话我们应该把这个光暗针再移过来，因为它这已经没有动画了，静止不动了看上去有点不协调，我们应该持续保持那一个跟踪动画，一直到它飞出来，这样就协调一些了。把光度数调过来一些，那我们接下来要做的就是你要把文字层的内容进行一些修改就可以了。我们再把这些改成平面设计、机械设计、多媒体设计等等。好的，大家接下来可以自己去修改文字层的内容，直接双击它。但我们不会调到它最大的时候修改，当它已经缩小的时候进行修改假如这个吧，我们就可以双击它，直接改为平面设计啦，或者机械设计、多媒体设计等等。好，我们这节就讲到这里。